这么安全感的一个建立，其实最主要我们要讲是如何让它在一个空间，很多让它愿意进笼子里面这件事情，让它对笼子产生一个安全的部分。第一个或者说某些空间是产生安全的部分，让它可以让你们后续再做一些事情，例如说带出来它是比较安定的，或者说带到动物，因为有些人其实狗猫会把它装进笼子带到动物医院，其实这件事情在某些狗猫其实是非常难以做到的。所以在这件事情来讲的安全感建立，我会建议从小就开始养成的部分，可能在一个大概3个。其实大概1个月里，其实慢慢的你们就开始做一些训练。怎么做一个训练呢？第一个，你们可以说可以例如在外出房里面可以做好休息。那什么时候做好休息？里面可以铺有些零食会在里面可以拿到，或者说在某些资源上，某些例如说进去里面它一直都会有奖励，零食、食物等等，或者说得到夸赞这些部分，让它至少对于这些外出笼，对于某些就是笼子是具有好的印象。那这些部分的养成可以让你到之后慢慢长大，让他知道说，对于笼子是一件不可怕的事情。那他就比较不会，那你说，例如说我到了我笼子带到兽医院，让他产生不好的经验，那这时候其实又是另外一件事情，就变成说，我可能例如说，我要到兽医院，我可以建议说，主人来讲的话，在兽医院之前，因为有些兽医院其实不一定会准备零食啊，你们可以在家里准备一些。像今天来讲，我要带我去医院看诊，我可以准备一些零食、点心，他平常爱吃的，或者说你们可以平常训练某些特别好吃、特别爱，但我给你。例如说这一排的这种零食不要常给你，我只有来到做我打疫苗或我做什么事情，我才可以得到这些东西。这样，那有时候他为了吃这些东西，像我蛮多诊的部分是说，猫咪真的很贪吃，狗很贪吃，我给它吃东西，它甚至完全在打疫苗的过程中，连针打完了，它还在继续吃它的东西。它在这些动作下就可以去建立说，它对于去到某些场所可以减少它的害怕的一些状况。这样，